Thank you.
太极松伸五法分解动作。预备式，两足立正，身正，两目向前平视，顶头悬，胸为寒，两肩为沉，皱为弓，舌卷而轻抵上颚，屈膝沉身，重心落右腿，左脚跟为起，向左平开，宽与肩齐，腰向右转，再向左转，把右脚尖扣回转正。练时要注意气沉丹田。